如果说我的发球，咱实事求是，一旦接完以后，后果不堪设想，你知道吗？如果说在龙卷风中再来一个这个侧旋，我都不用看，来，接上了，我操！这个1500分吧，差不多1500分。直板的朋友们，咱们直播间有直板的吗？我给你看一下背面的一个背面勾手，你怎么接？顶层世界级背面勾手来。 切不了，你这个发球，你背面一个大勾手，没打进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背面我跟你说，横直板的勾手不如发背面勾手，不如发背面，因为你背面一出来以后，它直接就走你，你经常搓一个来，走你，你看下网，你看走你下网，哎 ，sorry， 下网，为什么？因为直板的背面的这个勾手。 是比你这么发的好。你背面这个勾手，如果你要刻苦一练这个背面，你看这个球，我说让它那边飞，朋友们你看一下，来，走你，走你，必飞。一般人接不了，兄弟，你可能接不了，接不了这球，别早接早接上吧，是不是？